谁能想到王家村一个名叫铁柱的小子，最后竟然能成为仙道巨企？我叫王林，小名叫铁柱。如你们所见，我是个书呆子。再过一会儿，我就要去一个我想都不敢想的地方。今天就是月底了，四叔应该快来了吧？你一定要被选上，不要辜负你四叔的心意。爹，放心吧，我早就准备好了。知道了，这些甘薯你带着路上吃吧。哇，谢谢娘。事情是这样的，半月前，一个帅气的男子，也就是我四叔来到了我家，说要将恒月派分给族中的三个名额给我一个。当时我和我的父母都惊呆了。恒月派里住的可都是仙人呀，没想到我王铁柱竟然能有一天成为仙人。如果没问题的话，你准备准备，半个月后我来接你。时间回来，此时的我可谓是少年得志，意气风发，坐在限量版的布加迪威马中，似乎已经看到了风光的未来。下了马车以后，望着周围一堆亲戚的恭喜，心中更是澎湃。虽然我也不认识景，谢谢，恭喜你家有王林这孩子真是福气。哪里哪里，我的也从来没有见过我的父母这样开心过。老二，好久不见了。这时候一个男人走到我父亲的前面，是一直以来都瞧不起父亲的大伯，但与此同时，一个不和谐的声音从大伯的身后传来。呵呵，即使被选中也不代表什么，能不能进门派还是另一回事。犬子说话不中听，老二你别介意，这是我儿子王卓。原来你是男的呀。看着眼前这妞，不是这小子，我露出了惊讶的神色。大家都还没进派，地位都一样，少在那臭屁。什么地位，别拿我跟你们比。你叫王林是吧？我叫王浩。此时一个穿着背带裤的男子过来和我打招呼，然后看向王卓说，那个女人。话音未落，没想到王卓脾气这么大，别叫我女人脸，信不信我揍你。就在三人吵架之间，突然天外传来一道声音，是哪三位被选中了？我三人应声答复，面露惊骇，显然被此时的场面镇住。谁是王卓？上仙，这就是犬子王卓。王师弟果然一等人才，难怪能被道虚师叔看中，那是自然，本少的修仙灵根，道虚仙人可是夸赞不已。好了，该出发了，你们到了恒月派，一切事情就跟着王卓学。铁柱，若是没有被选中，不要有任何负担，回到家里来。爹，放心吧，我一定会被选上的。密咒，今晚吃鸡腿，今晚吃鸡腿，今晚吃鸡腿。做好了，起。铁柱，一定要被选中啊！你们放心，我一定会被选中的。你能想象仙逆中杀人如麻的王麻子王林当年入门的时候有多惨吗？书接上回，王林一行人被恒月派的弟子接回山门测试资质，不合格，不合格，不合格，这就是灵力测验吗？好严格呀！不合格，到现在已经一大半了，但没有一个人被选上。下一个是，终于有一个不错的。好，你叫什么名字？小的叫王卓。原来你就是王卓。很好，站到右边去吧。好的，王卓那家伙真的合格了。看他嘚瑟的那个样子，还真是不爽。你的资质也，站到右边去吧。第二个出现了，下一个王浩，上仙，小的王浩，您辛苦了，不如休息会儿。行了，不用，你资质差了些，不合。检测资质的道长还未说完，只见王浩迅速的从腰间掏出一个盒子递了上去。上仙，这是家父在得道后一直打不开的宝，小的特意带来献给您。不要自作多情，我恒月派的规矩还是不对，这气息，这里居然是一株三百年的灵芝。嗨嗨，这位仙人故作镇定的轻咳了一声，在我身边缺个炼丹的小弟，我看你为人机灵，可愿意做我的小弟？我愿意。哈哈，到右边站着吧。黑布，黑布，黑布，呜呜，这不公平，不准喧哗，把哭闹的孩子都带走。遵命。刷刷刷，白光闪烁，之前吵闹的孩子顿时消失不见。下一个到我了，加油王林哥，一定要被选上，一定要被选上呀。不合格，站到那边去吧。我这就失败了吗？失败了吗？铁柱，你一定没问题的。我真的好没用呀。第一轮测试结束，失败的准备下一轮测试，你们随我去见掌门。王浩，你随我去丹房。第二轮要加油啊王林哥。第二轮是毅力测试，三日内爬不到山顶就算失败，成功者可成为祭灵弟子，中途想要放弃的话就大声叫一声，就会有人去接你的。这次我一定要成功，太累了太累了，早知道当初就不读那么多书，去锻炼锻炼了。不行，这才半天而已，我绝不能放弃。忽然一个女子力竭向后倒去，我放弃，我放弃，救命。搜，只见一道白光闪过，一名恒月派弟子忽然从天而降，将这个女孩救走。这就是仙人的力量吗？我绝对不能在这里倒下，父母和四叔还在等着我为家里争光呢，我绝不倒下，一定会，我一定会，我一定会被选上。还有五米，我一定会被选上的。喂小鬼，你还活着吗？你叫什么名字？你能想象仙逆中杀人如麻的王麻子王林入门考核三科全挂吗？书接上回，王林最终还是在第二场考试中倒下了，虽然没通过，但其强大的毅力还是受到了门派中前辈的关注。一天后，王林猛地从床上翻起，这里是哪里？我不还在考试吗？看来大家都醒来了，很好，你会好好准备一下，接下来进行第三场测试。上仙，我们是又失败了吗？是的，毅力考试昨天已经结束，三个及格，七个放弃，你们是剩下那些还没到三天就晕倒了。过了一会，众人来到了剑灵阁的门前，这次的测试很简单，只要你们能走进剑灵阁就算成功。开始吧。第一个人缓缓走向剑灵阁，但只走了五步便被忽如其来的剑气吹飞。下一个，砰，这个只走了三步。下一个，王林，到那个小家伙了吗？
那可是个有意思的小家伙呀，这是最后的机会了吗？那我绝对不服输。一二三四五六，这是第六步。众人也发出了惊呼，因为王林是第一个走到第六步的，难道他会是第一个通过的吗？按下一个吧。可惜了，以他的资质，第六步已经是极限了，不可能达到第七步。不行，我要坚持住，这是我最后的机会了，我不能就这样放弃。此时门内传出的气场已经变成了剑气，杀伤力何止提升了一倍，而身旁的裁判官也立即惊呼，不要再往前了，你会没命的。可恶，无法靠近了，难道就止步于此了吗？不好，糟糕，剑气已经成型了，已经来不及救人了。这是什么？只见一把巨剑轰的一声冲门内冲出，给我破。在这危急关头，又是一把红色巨剑从天而降，突然出现，直接挡在了王林的身前，然后只听咔嚓一声，黄色的剑气巨剑便寸寸瓦解。小家伙，现在死未免太早了，还是好好的活着吧。这到底发生了什么？劫后余生，王林顿时由于精神和身体消耗过度晕了过去。几日后，王林从自己的房间内醒来，难道这一切都是梦吗？那未免有点太真实了吧。哎呦，你听说了吗？王林那小子不是去横越派考试了吗？没想到一次考试都没及格，幸亏我没把自己女儿嫁给他。你们倒是大方呀，在主人家门口说主人的坏话。可真有礼貌。铁柱，你没事吧？四叔刚要敲门，却发现王林已经站在了门口。哎，看来你是听到了。铁柱，你身体觉得怎么样了？别灰心，没考上没什么大不了的，过阵子我带你出去闯闯外面的世界，可不比横越派差哦。靠你的潜力，以后肯定比四叔我强。王林绷着嘴，依旧没有说什么。还是不甘心吗？没事的，对不起，我已经努力了，但还是不行。您不应该把机会留给我。失败了不要紧，重要的是你不要放弃，你已经做得很好了，最重要的是未来你怎么做，过去的就让它过去吧。次日清晨，林母叫王林起来吃饭，但是却未见王林的身影，只看到了一封王林留下的信。对不起，父亲母亲，还有四叔，请原谅我的不辞而别。我决定自行到横越派，我想再试试，即使还是不肯收我，我也会到其他仙人门派试试。我一定要成为仙人回来，你们要注意身体，我会好好照顾自己的。夜晚，吼吼吼！什么声音？吼，那是猫呀！不，这是老虎！救命呀！糟糕，没有路了！这是天要绝我呀！怎么办？已经无路可走了吗？爹娘，孩儿不孝呀！我在干什么？我还什么都没做呢！横竖都是个死，拼了！冷静，我要冷静，我要保持冷静。此时只见王林浑身迸发出一股狠劲，在白虎即将冲到王林身边的时候，猛地用尽了全身的力气，将手中的长棍向白虎的口中刺去。成功了！王林成功的杀死了白虎，但还未等他高兴，便由于惯性被白虎的身躯向山崖下压去。一日三更，关注下白。何人的一泡尿竟能引起天地震动？还得是我仙帝王铁柱。王林被猛虎扑下悬崖后，却意外地摔到了一个山洞之中，真是命大呀，差点就摔死了。王林站起身走到洞口，但不知为何从山洞内突然涌现出一股巨大的吸力。好痛，真是奇怪，这洞好大的吸力，我还是先观察下再走吧。这里有个珠子，这是什么？难道是动物的内丹？吃了就能增加修为的内丹？看来这大老虎也应该活了不少。都结出内丹了，若真是内丹，那我岂不是因祸得福？如果吃了它，说不定进横越派都没问题了。哎呦，我的牙！坑爹啊！这破石头，扑通一声，小球被扔进了水里。真的有水，看来运气还不错。王林捧起池水，咕嘟咕嘟，真爽呀！身体好像不痛，但是怎么觉得手指痒痒，像有虫子在钻来钻去？伤口竟然不见了，难道是这水的缘故？那我将胳膊也放入水，竟然真的全部痊愈了。那这样的话，哈，看来我的伤势马上就要好了。这是什么？怎么在发光？是刚才的石珠吗？难道说这水能疗伤？是石珠搞的鬼吗？看来这石珠果然是个了不得的宝贝。哈，这东西居然连内伤都可以治疗。呼呼呼，洞内又刮起了大风，但这股奇怪的吸力也是有规律出现，应该是每隔半个时辰左右才会出现一次。得快点想办法出去，我要怎么下去呢？把衣服系在石头上，然后慢慢顺下去。先试试看吧，不然早晚也得饿死。不好，要完蛋了呀！这剧本不对啊！嗖，咔嚓，王林从山上掉落下来。几日后，王林又从家中醒来，只不过此时多了一位横越派的仙长。从仙长那里知道自己是被横越派的人给救了，然后还被破格的进入了横越派，但是名声却不太好，外边都在传是王林未能加入横越派而选择轻生，横越派怕外人念叨，所以破格将其录入。但对于王林来说，虽然说听上去不是很好听，但至少也是个不错的开端。过了几天，王林也终于来到了横越派。你就是那个靠自杀才成为记名弟子的王林。从明天起，你每天的工作就是挑水，挑不满十缸水就没饭吃，明白了吗？明白了就去宿舍待着吧。宿舍中，王林感叹，这里的人怎么这么讨厌，说话都阴阳怪气的。就在这时，门口突然进来一个如丧尸一般的人物，摇摇晃晃地躺在了床上，口中还不断喊着饿呀。你没事吧？我这里又干薯，你要不要吃？王林话音未落，只见嗖的一声，手中的干薯就被抢走了。别急，慢慢吃，还有很多呢。谢谢，总算复活了。我叫张虎，你叫什么名字？我叫王林。王林，你就是那个靠自杀才入门的弟子？对不起，我一时口快，请原谅。算了，没事。不过，话说看你的样子，
怎么弄得呀？当然累了，我已经三天没吃饭了。我是砍柴的，一直没做完，所以就没饭吃。你呢？你是做什么工作的？我呀，我挑水的，说是一天十大缸水。十大缸水，你可别逗我。你知道咱这恒越派的缸有多大吗？太天真了，一个水缸起码有这房子一半大。好大呀，这啥时候能挑完呀？好美的景色，可惜没空欣赏啊。好累，这山路怎么这么长？不行了，我得休息会儿。王林正靠着墙边休息，但是忽然一个声音从身后传来。你好，我们认识吗？算是认识吧，不过你那时晕过去，可能对我没什么印象。这个给你，那我就先走了。拜拜。真是个奇怪的女孩，但是谢谢你的桃子。对了，你叫什么我还不知道呢。喂，哎，算了，已经走远了，下次再说吧。说起恢复，对了，我还有这个，试一下这个，看看好不好用。洗洗脸，应该就可以消除疲劳了吧？果然有效，现在疲倦感全无了。嘿嘿，有了这个，再多的活都不怕了。累了，困了，就来一口脉动回来。终于干完了，啊啊，好舒服啊。怎么回事？咕嘟咕嘟，原来是做梦呀！不对，湿了，难道是我尿床了？白天喝水喝太多的缘故吗？不会吧，我都这么大了，还能尿床？但是话说，这房间里怎么雾气蒙蒙的？王林有些疑惑，而此时疑惑的却不仅只有王林一人，还有一名路过此地的门派仙长，也在此时泛起了嘀咕：怎么回事？这弟子房里怎么会有这么多的灵气？第四话完，一月三更，关注下辈。你能想象仙逆中杀人如麻的王林在年轻时候还是个关爱同门的好学生吗？书接上回，王林屋内的雾气一直没有消散，而与此同时，一旁的张虎发出了难受的声音：喂，张虎，你的身体怎么这么烫？你没事吧？对了，珠子应该有用。王林拿出珠子，但却看到珠子此时正在向外散发一丝丝的雾气。难道这些雾气就是他散发出来的吗？王林不知道如何处理，情急之下将珠子向地上扔去，但是当珠子碰到地面的时候，竟然主动的将周围的雾气全部吸入其中。王林小心的拿起地上的珠子，看着珠子似乎觉得有了些变化，云朵好像由6朵变成了7朵。对了，张虎还在发烧呢。王林连忙将珠子兑水以后，再缓缓送服张虎喝了下去。果然，喝下水后的张虎身体逐渐好转。解决完张虎的事情后，王林一个人偷偷跑了出去，并思索着，难道这个珠子对我周围的人有威胁？那我为什么没事呢？难道是因为我一直在喝珠子泡的水？不行，还是先把这个珠子藏起来，过段时间再拿出来。次日清晨，张虎醒来以后顿时觉得神清气爽，似乎是有使不完的力气，但是还没穿好衣服就被一旁犯花痴的王林问道：弟子的衣服颜色是怎么分的？这个嘛，从最低级别开始，记名弟子分为灰衣与黄衣，正式弟子依次是红、白、黑、紫，级别越高的弟子越稀少。那又怎么进阶呢？记名弟子的话，差不多要干杂活10年，并且每天的工作都要能够在当天完成。10年，这么久，没有别的办法吗？当然也有，不过这个机会太渺茫了，就是被哪位长老看中，收为弟子就行了。哥们，咱还是好好干活吧，别想那些不切实际的了。行吧，那我再问一个问题，什么是灵根与天资？哦，这个灵根嘛，其实就像一个种子一样，种在你身上，然后你需要慢慢修炼，使它变成大树。一些人天生就有灵根，天资出众就是说这种人的。另外就是听说灵根还可以种，但是至于怎么种，就不是咱这个级别能弄清楚的。给你这本书，里面有些介绍，你先看看，这是之前我在交易会上换来的，以后再有交易会出现，我带着你，你自己慢慢看吧，我先去工作了。今儿不知道为啥倍儿精神。张虎向门外走去，但是还未出门便看到一个身影出现在了门口。孙长老大驾光临，有失远迎。你就是王林？那十缸水都是你打满的吗？这位有些谢顶的孙长老径直的走向正在看书的王林。不错，很有毅力啊，等下到我府上来，我有奖励。是，好的，孙长老。王林笑着回答，但是心中却升起一丝警惕。行啊，你这么快就得到长老的重视了。张虎有些羡慕的跟王林说道，但王林却脸色一冷回答，你错了，这个人根本看不起我们这些记名弟子，更不可能看到我的勤奋，想必来者不善呀。我只是名记名弟子，他来这是要做什么？难道他发现了昨晚的事情？糟糕。第五回完，一月三更，关注下。仙逆中的孙长老，也就是雨夜发现弟子房异常的那个人，此时他已经将王林带到了他的住处，但幸好的是他发现的并不是逆天珠，而是用逆天珠泡过的水。这是什么？孙长老开门见山的说道，丝毫没有之前在弟子房时的客气。王林心道，该来的还是会来的，骗孙长老说完全不知道，显然更会引起怀疑。既然他在意这个葫芦，那我就慢慢引导他将注意力放在这个葫芦上去。我听说仙人的东西都是好的，没想到连泉水都这么神奇，我喝了它以后立刻精神焕发，一点疲惫感都没有。长老，你若要这水的话，杂物出有十大缸呢，难道是这个葫芦的问题吗？我在挑水时从湖里捞上来的。孙长老也沉思着，这葫芦内的灵气极其充沛，凡人喝下去虽然不会吐纳吸收，倒也是会精神焕发，这点他倒没有说谎，但总觉得哪里不对，要不炸他一下试试。随即抬头看向王林说道，王林你好大胆子，居然敢欺骗我，看来恒越派你是不想待了。
还和我装傻。这葫芦上面的秧子一看就是最近才被折断的，你却说在泉水中捡的。我给你最后一次机会，老老实实的告诉我在什么地方得到这个葫芦的，否则我今日就把你逐出恒月派。走就走，我在恒月派每天除了挑水就是挑水，而且是十大缸水，我现在几天都吃不上一顿饭，要不是我娘给我带的甘薯，我早就饿死了。我好不容易从水里把这葫芦捞起来，你若想要就直接拿去，别诬陷我偷窃。王林大声的怒对过去，表情也很愤怒，但其实心中窃喜，知道自己已经成功的将孙长老的注意力转移到了葫芦之上。这葫芦我要定了，不过抢一个记名弟子的东西，若是传出去实在太难听，而且当时我带走他的时候不少人也在场，要想除掉他显然会引起太多麻烦，但这小子肯定没有说实话，这葫芦肯定不止一个，要不先稳住他然后再徐徐图之。随即又摆出一副恍然大悟的样子说道，你这孩子也真是挺苦的，好几天也没吃上饭，这是我以前不知道，今天既然知道了，定会处理一下。这葫芦吗？先放我这儿，不过我也不亏待你，你可愿意做我童子？王林听到这话，心中一乐，看来这家伙是想稳住我，那不捞点好处怎么能行？然后开口说道，不愿意，童子就是仆人，我父母要知道我给人做奴才，非打死我不可。这小子要不是为了搞清楚这个葫芦的秘密，还弟子童子都是抬举罢了，就收你做弟子吧。是吧？孙长老拿出一张神行符递给了王林，就让其离去了。只不过在最后盯着王林离去时，眼神逐渐变得阴冷。王林回去后自然就是去和张虎告别，毕竟张虎是他来恒月派以来的第一个朋友，他将他剩下的甘薯都给了张虎，互相祝福后便去到了正式弟子的宿舍中。正式弟子的房间都是单人宿舍，各种设备也要比之前好上许多。王林也人生第一次的用了刺储物袋，顿时感觉有一种乡巴佬进城的感觉。不会吧，这么小的袋能装这么多东西，真是太神奇了。看着从储物袋中拿出的一件件东西，王林越来越兴奋，但最让他兴奋的是里面的一部书名气三篇，因为这意味着王林此刻正式的踏上了修仙之路，而成为正式弟子的王林又将会有哪些改变。第六回完，一日三更，关注下。要说仙逆中的第一位榜一大哥是谁，还得是我恒月孙长老。不仅让刚入门的王林直接成为了内门弟子，还传授了修仙的仙门基础课程灵气三篇。所谓灵气，讲究的是吐纳天地灵气，积累灵气入体，改变凡人体质。吐纳的方式则是以一长三短的方式进行呼吸。不过修炼了一阵的王林却依旧没有什么感觉，是不是因为灵气不够的缘故？看来我需要找个灵气浓郁的地方修炼才行。说到便做，王林在门内中寻找灵气浓郁之地。哪里来的香气？是师父种的草药的药香，这是仙人种的药草，会不会对吐纳有帮助呢？王林索性直接在药田旁边打坐修炼起来。有感觉了，难道这就是灵气入体？好像体内有很多虫子在爬。王林刚找到修炼的头绪，但是师父孙大柱的声音忽然从身后传来，王林，你好大的胆子，是谁批准你在这儿吐纳修炼的？你把药材的灵气都吸走了，那这些珍贵药材若都死了，你可担当得起？弟子不知，请师父原谅。算了，念你初犯，不予计较，但我虽说不能让你在药园子修炼，不过你要是再给我弄到一个葫芦，我却可以给你一块下品灵石助你修炼。真的吗？谢师父，那我现在就去找找看。那你快去快回。孙长老阴恻恻的笑道。王林走在山里，孙长老也是一路的跟踪。呵呵，小子，你是逃不出我的手掌心的，本长老略施小计便已将你的秘密套出，只要我得到葫芦的秘密，定要你吃不了兜着走。怎么回事？难道之前走的不是这条路？我这是迷路了。可恶，这傻小子浪费我时间。孙长老顿时一脸黑线，算了，还是回头吧。说罢，王林瞥了一眼土地上的脚印，继续往回走去，心道，果然这老家伙还是跟来了，想跟我玩是吧？那就陪你玩了。哎呀，这里的环境这么好，还真是适合吐纳呀。这傻小子怎么回事？难道葫芦真是水里飘来的？不行，这小子看着傻，其实机灵得很，我今天就跟你耗上了。差不多了。果然，虽然没有要园子的感觉那么强烈，但在这里吐纳还蛮有效果的。王林没有理会暗中跟随的孙长老，自顾自地修炼着，只不过起身的时候由于坐得久了导致腿脚麻木，差点没掉进水中，这让隐藏在树后的孙长老冷哼道，白痴，盘膝那么久不麻才怪，这小子要走了，我得抓紧跟上。但尴尬的一幕来了，孙长老因为在此盯了王林半天，所以一时之间也没走得动，直呼，哎呦，我的腿也站麻了。王林离开河边便开始在树林中转悠，心想有灵气的葫芦是肯定没有了，就随便找个葫芦带回去吧。走了一阵，果然发现了几只葫芦，哈哈，就是你了。画面一转，王林回来了孙长老那里。师傅，今天下午运气不错，虽说没在湖边捡到葫芦，不过我刚才在山上溜达一圈，看到了不少葫芦，我挑了个最像的给你拿回来了。孙长老看了看葫芦，然后直接怒斥王林，我要的不是这些野葫芦，我要的是有灵气的葫芦，有什么问题吗？师傅，不都是葫芦吗？王林继续在那装傻，然后还理直气壮地说，什么叫灵气啊？我听你说只要找到葫芦就给我灵石，我一个刚入门的弟子哪里能分辨出灵气啊？这小子说的倒是也对，只有达至灵气第一层才会察觉出天地之中的灵气。难道这小子说的话是真的？是我想多了，这是答应你的聚灵石，拿着修炼去吧，尽快修炼到灵气第一层。
孙长老无奈只能拿出一块灵石给了王林。王林得到了一块灵石，但这也让孙长老对王林的耐心再一次减少。不管你是真傻还是假傻，如果再不老实交出葫芦，等你凝气一层后，我便让你尝试一下搜魂术的滋味。一日三更，关注下。这个小孩到底做错了什么？他的师父要这样对待他，不仅差点被掐死，而且还被气轰出师门。清晨，王林独自在宿舍内修炼，忽然孙长老拿来了一碗汤药放在了王林的面前，并说道，喝了它，这是助你练功的汤药，喝了它能助你快点到达凝气一层。王林也是连忙道谢，然后喝了下去，但没喝几口，王林身体中便觉得肚子一阵绞痛，并且孙长老一个大手同时也按在了王林的胸口。王林身体剧痛，但心中更加恐惧，他以为孙长老已经没有耐心，此刻就要杀死他，但还好孙长老此刻只是想帮助王林运气吐纳。当然孙长老此举并不是发什么善心，而是因为搜魂是有条件的，只有结丹期的修士才可以凡人进行搜魂，他的目的是让王林进入到凝气一层，这样就算他没到结丹期也可以对王林施展搜魂术。但令他没有想到的是，王林的资质实在太差，就算有珍贵的药材和他自己的运功辅助，功法还是没有丝毫的进展。一个月后，一个雷雨交加的夜晚，孙长老捂着头拿着葫芦近乎发狂地说道，一个月了，整整一个月了呀，我每天不是监视就是熬药，对待自己亲儿子都没有这么好过。但是那小子的修为竟然依旧纹丝不动，而原本装在葫芦里含有灵气的泉水此时也变得一点灵气都没有了。此时的孙长老越来越认为王林只是运气好，所以捡到了一个充满灵水的葫芦。而一想到自己这一个月以来的付出和王林那张可恶的脸，孙长老他再也忍不住了，我要杀了他。孙长老怒极而吼道，咔嚓，天空的雷声愈发响亮，孙长老出现在了王林的房间内，然后就有了开头的那一幕。师父怎么了？徒儿究竟做错了什么？但无论何种原因，您杀我这个废物传了出去您都抬不起头呀。杀了你这样的废物确实有辱我的名声，以后给我滚出正院，别让我再见到你，没有葫芦的你就是个废物。孙长老走了，他没有杀王林，雨也一直在下，很冷很刺骨，但王林不敢动，他生怕孙长老改变主意，他知道自己是弱小的，可他不服，因为他还有逆天珠，他会反抗，但一定不是现在。第八回完，一日三更，关注下呗。王卓乃是王林家中大伯的儿子，颇有修行天资，早年便颇受恒月派长老的青睐。但王林家素来与王卓家不和，其原因是当年分家产的时候，王林大伯将王林家的家产抢走一大部分，而且还颠倒黑白，说是王林家抢占他们家，所以让王卓更加看不上资质低下的王林。自从王林被孙长老赶出正院以后，王林就找了个僻静的地方独自修炼，但是倒也不寂寞，偶尔还能碰到过来砍柴的张虎，还听说自己之前的床位被安排记名弟子工作的那个黄鼠狼给霸占，非得说什么你那块风水好，说不定以后自己也能被长老青睐。二人之间说笑归说笑，但张虎也在交谈中发现王林似乎有些心事，试了问过，但王林却不愿意回答。而王林除了没事和张虎聊聊天，每月初十的时候还会去丹药房领夺灵丹，今天正好是初十，王林还没进门，便从地上的鞋子知道已经有不少内门弟子先到了，而且里面还传出了一个熟悉的声音，是王卓，他此时似乎正在追求一个女孩。周师姐，我师父让我闭关三个月修炼凝气第一层，但是我心里一直想你，所以一直静不下心，终于昨天突破了，然后突破以后连夜去给你采花，你喜欢吗？这臭屁的话术让王林恶心不已，可三个月就突破凝气一层依旧让王林很是羡慕，毕竟王林此刻连凝气一层的门都没看到。谢谢，那位周师姐简单的回答了下，王林顿时觉得好像有些熟悉，是她，王林差点惊呼出声，这个名叫周师姐的女子正是之前给她桃子吃的那名女子。王林，王卓一声惊呼也发现了刚进门的王林，他觉得有些不可思议，在他的认知里，王林应该为通过门派考核，周围的同门也立即为王卓恶补这三个月的八卦，什么自杀成为记名弟子，然后再靠阿谀奉承孙长老成为内门等等，但好在还有人相信王林，就是这个周师姐，因为她知道王林是怎么入门的，和外界传言的根本不一样，所以在场也只有她相信王林。但王卓并不打算放过王林，本来两家就有仇，抓到这个机会他又怎么会放过。王卓直接开始说起了两家的恩怨，就他爹嘴甜，专拍爷爷的马屁，不但把家产大头分走了，还对我爹百般羞辱，也就幸亏亲戚们眼睛雪亮，才帮我爹把家产夺得回来。哦，我刚才说他残废，不对，我更正，应该是贱，哈哈哈！王卓的嘲笑声也激怒了王林，他挥起拳头直接向王卓冲去，你给我收回去。王林的举动将周围人惊呆了，他们根本没有想到王林敢于动手，然后对王卓吼道，你爹对我爹不义，害得我爹一无所有，然后联合亲戚把我爹的家产夺走，现在还说这般大话搬弄是非，你可别欺人太甚。王卓被打后自然是不甘示弱，已经凝气一层的他对自己也有着绝对的信心，哼一声，王卓也回击了一拳，众人没想想到事情会发展成这样，所以立即开始拉架。周师姐抱着王林小声说，冷静点，门内私斗会被逐出门派的。而此时单房的门也吱呀一声被打开了，从里面走出来一名王卓和王林都很熟悉的身影。第九回完，一日三更，关注下班。
要说仙逆中王林同族中人对王林最好的平辈，那也只有王浩了。王浩虽然在恒月派不是内门弟子，但是却是个连内门弟子都不敢惹的存在。丹房的门被打开，出来的人正是王浩。本来他是来通知今天的丹药还未出炉，让弟子们在门口等着的，但是却看到王林和王卓两个熟人。王浩和王卓的关系也不是很好，但是却和王林关系不错，看到王林也在此，顿时高兴地打招呼，嗖的一声就跳下了台阶，哪还有刚刚一副高高在上的样子。王浩下来后便看到了王林脸上的伤，连忙安慰他，然后便把王林拉到了一边，给了其三颗丹药，然后便被丹房长老叫回了丹房内。日落黄昏，丹房的门也终于再次被打开了，依旧是王浩叫众人前来领取丹药。王林领取后发现，这和之前王浩给他的三枚丹药是一样的，所以说王浩竟然私自多给了他三个月的夺灵丹。王林抬头顿时发现王浩也冲他眨了眨眼，二人心领神会，但几家欢喜几家愁，王林这边有王浩照顾，王卓这边可就没有那么幸运了。王卓打开后发现除了一枚丹药以外，竟然还有一张纸条，而纸条上写着，这都是我挖出来的，有本事你就吃啊。几个时辰后，夜已入深，王林再次来到之前存放天逆珠的地方，但是却发现此时这个地方已经发生了巨大的变化，周围的树木竟然都干枯了。王林连忙跑去查看，天逆珠还在，王林便准备去拿，但当王林触碰到天逆珠的时候，王林忽然觉得有一双红色的眼睛正在盯着自己，吓得王林顿时站起身来，但王林没有管那么多，再次拿起珠子就离开了这里。回到屋子后，王林开始研究天逆珠，王林认为刚才的情况就是这个珠子干的，而且天逆珠的云朵数量也从埋下去时候的6朵变成了10朵，之前王林便猜想过，这珠子当达到10朵云的时候就应该是最终的形态了。王林想试试10朵云的天逆珠和之前有什么区别，王林并没有发觉和之前有什么区别。之后王林又尝试了用火烧和用桌子砸，但桌子都砸出个坑了，天逆珠也没什么变化。王林无奈，只好默默地看着珠子不断思考，直到昏昏欲睡地闭上了眼睛。但当他睁开眼睛的时候，却发现自己出现在了另一个地方。第10回完，一日三更，关注下班。天逆珠，空裂级法宝，天逆罗盘核心。此物源自太古神境，原物共有9个部分，天逆珠为其最重要的部分，其原物也在耳根的其他著作中偶有出现。这里的天逆珠乃是王林坠落山崖后偶然得到，遇水则可将水化为灵水，而其内自成空间，且时间与外界时间之比为10:1。王林在得到它的时候，里面还存在着司徒南的灵魂，只不过王林在一开始并不知道。此时的王林也是第一次进入天逆珠中的空间，并不知道天逆珠的全部功能，最开始的试探也只是知道了如何进出天逆珠的内部空间。而随着在珠内空间待的时间越长，王林也发现了珠内空间的灵气要比外界浓郁很多，可以瞬间灵气入体，效果比之前孙长老下血本那次还要好，而且修炼5个时辰后身体没有任何异样，还倍精神。此时的王林对自己的修炼之路再次充满了信心，之前因为在丹房受的气也好了许多。王林从房间出来，闻着清晨的气息也觉得身心无比舒畅，但转头一看天色才发现有些不对劲，因为此时天色刚刚与赌白。王林心想，自己吐纳修炼的事件最少也有5个时辰，现在怎么才天亮？难道珠内的时间和现实有差距？王林终于发现了天逆珠的另一个强大的功能，而这个功能也是王林能够崛起的最主要功能之一。而为了测试珠内空间与外界时间流速的差异，王林也做了大量的测试，最终得出2个结论：一是珠内的时间是现实中的10倍，二是自己一次性最多可以在珠内待25个时辰，超过25个时辰就会被强制送出，要在外界休息2个时辰方可再次进入。而确认了这个功能的王林也说出了全剧中最经典的台词，我本顺从于命运，但命运却让我逆天而行，是所谓顺则凡，逆则仙。洞中无日月，世上已千年，现实中的几个月，王林在珠内空间便已待了数年之久。这一天，一扇门突然出现在了王林的面前，而这扇门便是凝气一层的大门，似乎只要轻轻一推便可进入。第11回完，一日三更，关注下。仙逆中作为恒月派的基础入门功法，凝气三篇到底记载了什么？其实除了第一层的口诀外，还有3门法术，分别是裂地术、火球术、引力术。王林进入凝气一层后做的第一件事就是洗衣服，因为凡是修炼者的凝气第一层被突破的时候，身体都会向外排出大量的杂质。而第二件事就是修炼仙术、火球术、引力术、地裂术，这是凝气三篇中记载的3种仙术。对于刚修成凝气一层的王林来说，每一种都有着很强的吸引力。王林首先尝试的便是裂地术。裂地术原理是将灵气汇于掌心，然后再对着巨石释放。哈！王林大喝一声，王林移开手掌，看到了石头上出现了还没有手掌大的裂缝，成功了！哈哈哈！我会仙术了！王林高兴的手舞足蹈，一旁的兔子也连忙点赞。虽然威力小，但是总比没有强。地裂术威力小，王林将注意力转移到了第二种仙术火球术，但这次王林竟还没有上一次顺利，身旁的兔子都吃了好几根萝卜了，王林连一个小火苗都没施展出来。半天后，王林满头大汗的说道，
果然还是天资不行，看来我练不了这个火球术，而且这休息仙术可比吐纳类多了，如果不是有这个奇怪的珠子，我还真休息不过来。怪不得那孙老头这么想要这灵水。休息了一会儿后，王林将注意力放在了最后一个仙术引力术上面。引力术其实是一种可以隔空控制物体的仙术。王林张开五指对着一块大石头，咔咔咔，石头缓缓地抬起了一个角，嗖，巨石竟然真的悬浮起来了。王林成功地施展出来了引力术，并决定将引力术作为自己主修的仙术，毕竟裂地术得贴身施展，火球术使不出来，最适合的也只有引力术了。夜晚，王林被虫子声吵醒，灵气一次以后的他耳力变得敏锐许多，一时之间没有适应过来，闲逛中来到了杂役处，还没进门就听到了张虎愤怒的声音，原来是因为黄鼠狼兽会被张虎看到，于是黄鼠狼便将张虎的工作量翻了10倍，想借机将张虎逼离恒月派，而二人之间也早就互相看不对眼了，再加上这次矛盾的升级，以至于黄鼠狼直接动了杀心，拿起了手中的斧头直接向张虎那边挥去，而刚走到门口的王林眼看已经不能拽住黄鼠狼了，情急之下直接用出了刚刚学会的引力术。第12回完，一日三更，关注下。张虎，仙逆中王林拜入恒月派的第一个朋友，没遇到王林前干不完活，三天都吃不上饭。王林晋升内门后，又因偷看到了黄鼠狼行贿而被迫害。就在黄鼠狼刘能的斧头马上就要落在张虎头上的时候，意外的事情发生了，刘能他的身体忽然动不了了。原来是王林此刻突然出现，并用刚学会的引力术控制住了刘能，但刘能在杂役处多年，能混成杂役处的老大显然还是有一定本事的，王林也就仅仅控制了刘能几秒便被其挣脱开来，刷，刘能一斧直接将张虎的脸划开一道口子，说时迟那时快，刘能一击中地，紧接着直接跳起身来要给张虎致命一击，眼见张虎要被刘能杀死，王林也大吼一声住手，然后浑身迸发出一股强大的灵力，化作一只灵气大手直接将刘能抓起按在了墙上。张虎捂着满是鲜血的脸，拿起刘能的斧头缓缓起身向其走去，我刚听你的意思是说如果你不死我张虎就活不成了，那么下地狱去吧。张虎挥舞斧头，一斧断喉，干净利落。刘能死了，被张虎杀的。王林是帮凶，但没有办法，如果刘能不死，王林和张虎就得死。王林很害怕，尽管不是他动的手，但他依旧心乱如麻，这是他第一次见到一个活生生的人在他面前被杀死，他只是一个书呆子，这一切很难让他在一时之间接受。尽管未来他杀的整个修真界都颤抖，但此刻他也仅仅是一个十来岁的孩子，对，他不能接受。张虎递给王林一张符，是从死去的刘能身上翻出来的。张虎说引起这一切的祸根就是这张符，这说明他是个宝贝，你拿着吧，谢谢你救了我。王林沉默，他并不想要，此时的他依旧还在和张虎说，你不应该杀人，再怎么样也不应该杀人，那可是一条生命。但此时的张虎却很冷静回答道，此事不用再提了，事已至此，已经无法回头，门派若是调查最终也只会找到我的身上，你也快离开吧，这些东西你还是拿着吧，你是我在这个门派唯一的一个朋友，我不想再失去你这个朋友，我得走了，你要保重。第13回完，张虎走了。这或许就是很多人喜欢凡人和仙逆这一类修仙小说的原因吧，他和其他小说中配角遇到主角稍微一谄媚就会飞黄腾达的不同，他们是普通人，没有金手指，也不是龙傲天，并不皆大欢喜，却更贴近人心。一日三更，关注下辈。谁能想到这个灵气三层的废物竟然击败了灵气十三层的大师兄。要说王林在恒月派最高光的时刻必然是两派比斗的时候，王林在恒月派大师兄二师兄都输掉的情况下，王林竟然以恒月派最废弟子的身份出场，一招便将玄道宗大弟子轰飞出去，而被击飞后的周鹏气急而怒，召唤出紫色大蛇就向王林咬去，但王林也是不惧，引力术形成一张大手直接捏住了周鹏的巨蛇，然后操纵灵力紧紧一握，灵气大蛇竟然就这样被王林给生生捏爆了。一时间周围的小伙伴们都惊呆了，没想到王林的修为早已遥遥领先，遥遥领先。赛场中的周鹏已无力再战，但心中却依旧不服，心道难道这都是恒月派的奸计，先宣扬这王林是个废物，然后再让他来击败作为玄道宗大弟子的我，真是好恶毒的心呀。周鹏不服，但是却被其师尊一掌打晕带了回去，王林获得了第一名，玄道宗的人也离开了。但事情还远远没有结束，周鹏的师尊在离开的时候冷哼说道，明日我玄道宗始祖朴男子会亲临与贵派高手切磋，如果你们输了，你们恒月派就消失吧。周鹏师尊的话顿时让恒月派众长老疑惑不解，因为恒月派和玄道宗历来交好，为什么这就要开战了？但黄龙真人却一语道破原因，玄道宗与我们交好是忌惮着我派的元婴七十，现在我派的始祖在域外都阵亡了，玄道宗就趁机起了歹念，这种大事已经不是普通内门弟子可以参与的。王林和一众弟子们也各自回去各自修整，画面一转来到王林师父孙大柱这里，此时的孙大柱气急败坏，一想到王林已经达到灵气十四层就觉得肚里有一股火，
他觉得王林现在拥有的一切都应该是他的。王林肯定还有很多之前的那种灵水，所以他已经等不下去了。他现在就要杀王林夺灵水，所以他给王林准备了一碗毒酒，筑基期喝了都会死的毒酒。不一会儿，王林就被叫到了孙大柱这里。孙大柱立即关心地说道：“好活，这恒月派马上就不安全了，你赶紧喝下这杯为师为你准备的灵药，然后收拾行李随我离开这恒月派。”王林察觉到不对劲，笑呵呵地回答道：“师父，弟子不渴，这茶就不喝了吧。”见王林不喝，孙大柱也是气急败坏地说道：“赶紧喝了，不要逼为师动手。”王林故意做出惧怕之意，然后说道：“是是，师父的好意，徒儿怎么会拒绝呢？”然后就在马上要接到杯子的时候，直接用引力术将孙大柱抓了起来。这么好的灵药，师父你自己喝去吧。王林直接将那杯茶水灌进了孙大柱的嘴里，喝了茶水的孙大柱顿时脸色发紫，瞳孔放大，口中发出痛苦的惨叫：“这茶水果然有毒，我若真的喝下，怕是定会遭你的毒手。”王林轻哼一声说道。看着孙大柱的惨状，王林再次感慨着修真界的残酷，然后便向门外走去。第28回完，一月三更，关注下辈。松，恒月派大师兄，修为凝气12层，乃恒月派百年来第一天才。他此时对手是玄道宗的许穆，善使刀法，境界深厚，而且还有护身灵符在手，实力在两派之中绝对在排在前五之上，但其却仍不是吕松的对手。几个回合下去便被吕松击败，而许穆的落败也让玄道宗直接派出其最强弟子周鹏。周鹏修为已经达到凝气13层，仅凭一击便将吕松的双剑击断。不仅如此，下一招直接召唤出一片黑雾将吕松击死。不吃，一口鲜血从吕松嘴中吐出，吕松也战败了。而见到吕松落败的周鹏直接放出话来说道：“呵呵，恒月派不过如此，你们这些内门弟子一起上吧，我周鹏一人足矣。”周鹏灵气化蛇，一条大蛇便盘踞在赛场中央，去挑战的弟子一个个的被打出场外，就连二师兄张狂也挡不住一招，哈哈哈哈哈哈，废物，都是废物。周鹏肆无忌惮的笑了，俯瞰一切恒月派弟子，而恒月派的众人包括掌门在内也均沉默下来。他们没想到今年玄道宗的周鹏竟然如此之强，而此时的周鹏望向天空，看到了正在看护灵兽的王林，顿时说道：“小子，你想来？”王林有些摸不着头脑，他就是一个观战的，怎么扯到他身上了？恒月派的弟子们也很尴尬，王林的废物之名在恒月派可是人尽皆知，有的长老倒是觉得很好，因为王林废物之名也早就传到了玄道宗，他们认为就算败了也不算太丢人。但黄龙真人却说：“王林，战与不战你自己决定，我不勉强你。”黄龙真人明显的是在保护王林。好啊，那我就试一试。王林的回答让恒月派众人都惊掉了下巴，甚至听说过王林大名的玄道宗弟子此时也是笑得前俯后仰。王林跳入赛场，周鹏笑道：“你竟然还真敢与我对战，呵呵，看在你勇气可嘉的份上，我就用一根手指吧。”看好了，去，轰一声巨响在比赛场中出现，恒月派的弟子不禁都闭上了眼睛，不忍看到这悲惨的一幕。但当他们睁开眼睛的时候，却被眼前的一幕震惊了。此时站在场中的竟然是王林，而被轰入墙体中的竟然是周鹏。本回完，一月三更，关注下拜。恒月派掌门黄龙真人筑基后期修为，其真实身份为四代朱雀分身。此时他的压力不是一般的大，因为今天便是与玄道宗交流的日子。一只铺天盖地的蜈蚣从天空飞过，径直来到恒月派的门前。这便是玄道宗的护山灵兽千足蜈蚣。但是千足蜈蚣飞到恒月派山门之后却没有停下来，而是继续向前冲去，眼看就要伤到下面的恒月派弟子。就在这时，只听黄龙真人大喝一声：“孽畜，休伤我恒月弟子！”仙剑出，一道紫色剑光瞬间射出，化作一条紫色巨龙盘绕在恒月派上空，对着蜈蚣咆哮一声。两派的试探结束，玄道宗的人也从千足蜈蚣上走了下来。下来的人除了三个老者外，其余均都年纪不大，而且为了气恒月派，玄道宗的人全部身着穿紫衣，因为在恒月派紫衣弟子最为稀少，自然实力也最强。另外让所有恒月派内门弟子眼前一亮的是最前面的一男一女，男的相貌英俊非凡，女的那位美貌绝伦，连王林看了都忍不住拿起手机点赞加关注。两位掌门一番交流，定下了这次交流会胜负的筹码后，便定于明日两派切磋正式开始。次日，玄道宗与恒月派的交流会正式开始。第一场出场的是恒月派的赵龙和玄道宗的柳峰。赵龙最拿手的是莲花剑法，剑法犀利，杀伤力也很大，剑气化为一缕射出。但是没想到对面的柳峰仅仅是挥挥手，便很轻松的挡下。然后柳峰反手一击，同样化作无数剑气向赵虎。尽管赵虎拼命阻挡，但依旧没能挡下，被一道剑气射中肩膀。赵虎输了，输得很彻底，二人根本不在一个级别上。在山崖上的王林静静地看着这一切，也唏嘘不已。他觉得玄道宗在整体实力上比恒月派要强上不少，而王林为什么不在下面，而是在山崖上边，并不是他特意想挑一个好的位置观战，而是因为在大家的心中，王林依旧被认为是恒月派实力最低的弟子，所以派来看护灵兽。回到赛场，这次道玄宗派出的弟子是许穆，而因为第一场的失利，黄龙真人也直接大手一挥，将弟子的名牌浮于面前，然后就是白光一闪，木叶三人不三个紫衣身影出现在了赛场之上。第23、24回完，一月三更，关注下。
司徒南，为七彩仙尊三魂七魄中的清魄转世，朱雀国二代朱雀司，后因争抢天逆珠，肉身被毁，灵魂藏入天逆珠，为人桀骜不驯，但却极重义气，是亡灵修道的指路人。在动漫第二集亡灵跌落山崖时便与亡灵相见，但在小说和漫画中，司徒南的出现却还是由于王浩的原因。王林从剑灵阁出来就去找自己的好兄弟王浩去，因为王浩毕竟不是内门弟子，所以没有参加集训，但刚见到王浩，王浩便比了个晋升的手势，然后将王林拉到了远处的树林中。到了树林，王林才发现王浩整个人的状态很不对劲，便直接用灵力查看了下王浩的身体，竟发现王浩虽然修为突飞猛进到了灵气三层，但是其体内的灵气乱七八糟，王浩说是他那该死的主人吕云杰设计陷害，以造化丹为饵，让他修炼一种不知名的功法，等到自己身体出了问题的时候，王浩便贿赂藏经阁的弟子，让他们查一查，没想到一查发现自己修炼的竟然是炉火开庭大法，这是一种为他人做嫁衣的修炼功法，修炼者体内精气会逐渐结成一个精气内丹，直到自身精气全部消散，丹成则人灭。吕云杰这是要将王浩炼成丹药，而按照王浩所说，按照这个速度来说，他的寿命就只剩下一年了。拿人炼丹，王林听到此处神色木然，大脑一片空白。很多时候，人并不是在第一次受到欺负时就爆发出自己的怨念，而往往是在受到了很多次欺负，最后不得不彻底改变自己世界观的时候才会爆发。此时的王林就是如此，多年的怨念在这一刻终于爆发，但令他没想到的是，下一秒他竟然直接来到了猪内空间中。王林还在懵逼状态中，一道略带苍老的声音从猪内空间内传出，老夫叫司徒南，因为你的愤怒老夫才把你拉进猪内，以前你做事的方式让我反感，这修真之人本就是逆天行事，谁惹你就杀了谁。你在这个狗屁门派这几年，若是换成我，这个门派的人都让我杀干净了，杀得他们魂飞魄散。司徒南巴拉巴拉的直接说了小半天，甚至把恒月派哪几个师姐长得不错都说了，让王林觉得这个前辈好像有些不正经。但是王林也不担心司徒南会坑害他，因为这三十年都没动手，现在也没有必要。而且王林还从司徒南口中了解到修真国级别的事情，王林所在的修真国是三级修真国，境界只有凝气、筑基、结丹、元婴四个级别，四级修真国则是要求最强者为化神期，五级则要求最强者必须是婴变期，同时若是国度达到四级修真国，则必须加入修真国联盟，可以争夺域外修真新资源，但也要维护修真国联盟的使命。司徒南出现的目的还有一个，就是要帮助王灵修炼，因为只有作为逆天珠主人的王灵，其修为达到婴变期，司徒南的灵魂才能从天逆珠中出来，王灵自然也欣然接受。然后王灵还问了自己境界修为的事情，得知其实自己的修为根本不是凝气三层，而是凝气十四层。而得知自己真正实力的王灵从猪内空间出来后，只对王浩说了一句话，王浩，你的功道我来帮你取。第22回完，一日三更，关注下班。你知道仙逆珠王林为什么选择巨富剑作为自己的配剑吗？原因竟是因为他看着值钱。王林自从后山集训结束后，便听从掌门的安排回到自己师父那里汇报修为进度。孙大柱突然看到王林回来也有些诧异，四年没见，其实他都把王林给忘了。但是听到王林说自己的修为已经到达凝气三层后，他却很是开心，因为这样就可以对王林施展搜魂术。但因为三天后便是交流会，作为长老的他必须得出席，再加上搜魂术还需准备一些东西，所以他准备在交流会后便立即对王林进行搜魂。而为了稳住王林，他还直接拿出自己的腰牌，让王林去剑灵阁挑选一把自己喜欢的仙剑，就算修为不高，但冲冲场面还是可以的，也不算给他丢人。这已经是王林第二次来到剑灵阁了，上次来这里还是因为入门测试，只不过那次失败了。王林来到这里的时候还有个小胖子在这看门，小胖子看到王林手中孙长老的令牌便哈哈大笑，嘲笑孙长老一脉，每次门派一有什么聚会都得弄个灵剑出门面。王林没有理会他的嘲笑，便径直向剑阁走去。但等到王林走远了，小胖子才发现剑灵阁的禁制竟没有关，而没有关禁制的剑灵阁想要进入至少要凝气九层的修为，小胖子此时想要阻止已经来不及了，剑气已经开始向外宣泄，他的话此时根本就听不到。王林站在剑灵阁门口，他并不知道此时的剑气和当时入门时是不一样，剑气向外宣泄他的情况只有不会再倒下第二次，他要战胜的不能比别人练气，还要弱弱的自己。他狂暴的灵力汇聚成两只巨手，直接撕开了剑气形成的巨龙，剑气顿时烟消云散。王林走进剑阁，看着一把把陈列的仙剑，一时之间不由得愣住。最后他来到这把巨富剑的旁边，想着自己凝气三层的修为对敌肯定也打不过谁，还是老老实实的拿把好看的仙剑冲冲。而且这巨富剑看着就值钱，实在不行还能卖个好价钱。于是王林便真的决定就选这把巨富剑。只不过在出门的时候，刚才还一脸鄙夷的小胖子此时却恭敬的像是见到了门派大长老一样，这让王林很是费解。第二十、二十一回完，一日三更，关注下拜。
四年的修炼过程中，亡灵也仅在每年领取丹药的时候才会出关，因为在每年的这个时候，会有修为高深的黑衣弟子对新入门的红衣弟子进行指导，指点一些修炼上的问题。当然每年的这个时候，亡灵也都会和王卓相遇，俩人依旧见面就吵架。而为什么不打起来，自然不是因为不想，而是因为这里有很多负责监视的长老在。现实的四年时间，天逆珠空间内差不多是25年，若将之前的时间都算上，亡灵实际已经修炼了27、28年了。亡灵的修为在闭关第二年就已经达到了凝气三层，但是到第四年的时候依旧是凝气三层。听黑衣弟子说，凝气第三层和凝气第六层是会有瓶颈期的，处在瓶颈期间的修士体内灵气是不会增长的。但亡灵的瓶颈却不太一样，他虽然也有瓶颈，但是其灵力却可以一直增长。这四年的修炼中，亡灵和周师姐也是见过几次面，而且还被周师姐发现了其修为已经达到了凝气三层。但好在周师姐许诺不会外传，这让亡灵也松了一口气，他对于周师姐的人品还是很放心的。除了王卓和周师姐，亡灵在一次打水的时候还遇到了二师兄张狂。遇到张狂的那次是亡灵在四年中最凶险的一次，葫芦灵水都在这里，差点就露出马脚。幸亏此地的泉水也自带灵气，亡灵又搬出他的便宜师傅孙大柱才勉强糊弄过去。那一次的经历让亡灵本来已经稍稍平静的心顿时再次紧张起来，回到珠内空间后更加的努力进行修炼。四年时间已到，请众位师弟速速出来。一名紫衣弟子在谷底呼喊着闭关中的人们，众人也结束了四年的修炼生涯。其中周师姐依旧困在凝气三层的瓶颈中，亡灵也是第三层瓶颈，只不过依旧还在增长灵力。王卓则是达到了凝气五层，此时他丝毫不避讳地释放着自己的境界，就像是考试考了100分然后把试卷贴在身上一样。而张师兄也突破到了凝气第六层，基本上每个人都有着长足的进度。嗖的一声，天空射来一道光柱，是掌门黄龙真人。此刻的他看到大家的进步也甚是满意，尤其还夸了王卓进步最为明显。然后他便安排凝气五层以上的弟子留下，其余人则回去与各自的师父汇报修为进度。而三天后便是与玄道宗交流之日，届时再进行集合。第18、19回完。一日三更，关注下。恒月派后山的秘地乃是500年前门内数个元婴期始祖联手布下，专为内门弟子开辟的修炼之地。山壁中凿出无数洞府，其内灵气远超外界。根据恒月派掌门所说，此次集训将为期四年之久，一直集训到与道玄宗比试的前几天方才出关，但也不是没有好处。每人每年都可以领取50瓶夺灵丹，待遇直接比之前翻了好几倍。亡灵本是准备直接进洞修炼，但没想到冤家路窄，一扭头便遇到了王卓。王卓直接开口讽刺，修炼这么久凝气一层还没到，真是废物。亡灵则回怼，跟你有毛关系。王卓又说，叫你爹和我王家脱离关系就跟我没关系。亡灵则直接回复，给我滚。二人之间的火药味越来越浓，颇有大打出手的架势。但这时一个黑衣弟子忽然出现在二人之间，正是之前年末大比中的冠军张德坤。他出手制止了这一切，说道，你二人都别吵了。张德坤将二人都训斥了一顿，但主要是训斥王卓，因为张德坤对亡灵有些愧疚。此次内门大比他能拔得头筹，主要是因为他在救下亡灵的山洞发现了当时亡灵用逆天珠浸泡过的灵水，所以才会修为一下子提升这么多。他之前不让亡灵宣扬此事也是因为这个原因，他怕亡灵泄露那里有灵水的消息，所以亡灵在刚入门那时被传言为自杀入门，也是张德坤间接导致的。与王卓吵完架，亡灵便去领夺灵丹。虽然他有灵水，不怎么需要这东西，但不要白不要，这东西自己不吃还能当钱花。但没想到发放夺灵丹的师兄竟是二师兄张狂。亡灵对这个人一直有很深的记忆，此人之前一句话便将他置于众矢之的，幸亏亡灵机敏，否则一个不小心可能连天逆珠的秘密都会被发现。此时的亡灵装作不认识张狂，和张狂简简单单寒暄几句，但张狂却和之前表现的阴冷完全不一样，非常热心肠，不但赞扬亡灵毅力惊人，还鼓励其努力修炼，甚至最后还担心这崖壁太高，亡灵连凝气第一层都未到，不能腾空进入山洞，直接动用灵力送了亡灵一程，将亡灵送入山洞之中。但亡灵并没有因此便接受了，反而在心中升起疑惑，为何他今日和之前的感觉差那么多，是为了在众人面前树立良好形象，还是发现了什么？第17回完。一日三更，关注下拜。这或许是仙逆亡灵这辈子最后的温馨时刻，贴对联，放鞭炮，钟声响起，辞旧迎新。亡灵和他的父母还有四叔一桌好酒好菜，其乐融融。就算在外他受人欺辱，但在家他仍然是家中的宝，一家人的骄傲。亡灵回家时，父亲背对着他简单说了句回来就好，但其实是早已泪流满面，泣不成声。他不想让孩子担心，所以故作镇定。这或许就是作为父亲的坚强与脆弱相互矛盾，却又是那么的自然，是父亲表达父爱的一种方式。几天前亡灵修炼结束回到自己的屋子，便看到了师父孙大柱。孙大柱二话不说先修理了一顿亡灵，然后还查看了一下亡灵是否达到凝气一层，好方便他施展搜魂术。但好在亡灵修炼了拍卖会中满意，
那本可以隐藏气息的功法，让孙大柱没有发现其真实修为。孙大柱见王林修为没有定然，哼了声废物后，便告知年后恒月派将进行集训的事情，让他听到五声钟声后便到后山集合，并让他不要去年末的门派大会，省得给他丢人，然后便头也不回地离开了。这才给了王林回家探亲的机会，但没想到这却是王林与家人的最后一面。与此同时，内门弟子比试也在年末落下了帷幕。获得本次内门比试第一的是之前接引王林的师兄张德坤，而喜欢梳辫子的王也凭借优秀的天赋成为了新人中的新人王。一日三更，关注下拜。恒月派二师兄张狂，王林入门前一年恒月派最强弟子，在恒月派交易会中与王林初次相识的时候，当场便惦记起王林葫芦中的灵水，还用语言阴了王林一把。但好在王林机警，察觉到了不对劲，引力术一用，借着大雪一溜烟就消失不见了。当然王林并没有走，而是悄悄地又回去了，还趁机花五枚夺灵丹买了一本可以隐藏修为的秘籍。毕竟他可是一直记得他的好师父孙大柱，还一直惦记着自己升到灵气一层。王林虽然不知道他要干啥，但是总归不是好事。拍卖会结束，王林和王浩也回到了王林的小屋里，说着今天交易会上发生的事情。王浩说他想换取造化丹的原因是因为王卓那个家伙已经达到了灵气二层的巅峰，他并不想比王卓差。而王卓为什么能修炼得如此，则是因为他的师父给他求了一炉造化丹。王林也被这个消息震惊，他没想到王卓的修炼速度竟然这么快。王林他借助天逆珠的办法，目前也才凝气一层的巅峰。虽然二人都叹息不已，但经历稍多的王林很快就调整过来，并劝王浩说别那么灰心，四叔说过不要放弃，人只要还活着就有赢的机会。王林帮王浩重拾信心后，王浩便离开了。望着王浩的背影，王林也喃喃自语，对不起王浩，我不能让任何人知道我的秘密，尽管你是我最好的朋友，这既是保护我自己也是保护你。随即王林便继续开始修炼。而与此同时，长老院中大长老将一众长老聚集在了一起，宣布了一件事，四年后便是恒月派与道玄宗的交流大会。说是交流大会，实则切磋比试，关乎各派颜面。而恒月派已经连输好几年了，再输实在丢不起人了。而为了挽住颜面，大长老和掌门最终决定，几天后所有内门弟子将进行为期四年的集训。落叶飘零，山人独修。有了后续口诀的王林，此时已经成功达到了灵气二层，自身的实力也得到极大的进步，身体的各项素质也得到了提高，在这雪天中也没丝毫的寒冷之意。王林的心情很好，想着有天逆珠再加上后面的口诀，慢慢修炼，自己的实力绝对能变得越来越强大。王林哼着小曲向自己的屋子走去，但等他到达门前的时候，却发现一直对他有所企图的师父孙大柱已经站在了他的门前。第十五回完，一日三更，关注下拜。到底是什么样的经历，让一个十几岁的孩子成长成为了让整个修真界都胆寒的存在？张虎走了，王林一个人处理刘能的尸体。这晚对于王林来说是一个不眠之夜，入门几个月的时间要比之前十几年加起来还要惊心动魄。修真界的弱肉强食让他那颗稚嫩的心也变得成熟许多，他不想和刘能的下场一样，他不想死，所以只能变得更强，比所有人都要强。雪垂青松，寒来暑往，刘能的死并未在门派中掀起什么波澜，更没有人怀疑到他，最多也就是成为些许弟子的饭后谈资。如杂医院出现一个废物，身为黄衣弟子竟然被灰衣弟子所杀云云。而王林这几个月也是受那晚的刺激，大门不出二门不迈，就在屋内修炼，直到王浩来找他一起去参加交易会。王林早就对交易会感兴趣了，他想要灵气二层以后的口诀，自然欣然同往。而且王浩还帮他带来了这几个月的夺灵丹，一并交给了王林。一路上王浩给王林讲了这交易会的规则，然后还拿出了一颗丹药让王林吃了下去。王浩给王林的丹药叫做化形化生丹，吃完以后周身会产生黑雾将自己笼罩，让别人看不清你到底是谁，具体的话就是这个鬼样子。虽然外表看着黑不溜秋的，但是王林深知财不露白的道理，所以很是感激。交易会分为两部分，一部分是各个内门弟子自行摆摊交易，另一部分则是以拍卖会的形式交易。此时拍卖会还未开始，王林就在各个摊位转悠。这里的交易主要以神行符作为货币，明码标价多少多少神行符这类的，当然也有一部分可以以物换物，相对自由，双方同意即可。一声锣响，拍卖会也正式开始。一堆黑不溜秋的小黑人聚在一起还挺有意思，拍卖也没有什么具体的规则，就是大家在同一时间聚在一起，然后谁想拍卖就上来吆喝。转眼间就有人成功拍卖出一把飞剑，价格是灵符500张。第二位拍卖者出现，他拍卖的是一枚造化丹，此物一出顿时引起哄抢，而这也是王浩来这的目的。但很可惜，就算王浩出价230粒夺灵丹也依旧没能拍下。最后到王林拍卖了，他拿出的是由逆天珠泡过的灵水，想换取凝气三层以上的功法要诀，但大多数的人只能拿出第二层到第六层的功法来换，这很不符合王林的预期。直到一个不被黑雾笼罩的人出现，在交易会中，大家用黑雾笼罩是为了保护自己不被别人抢，但若一个人不用黑雾笼罩自己，那肯定是因为其本身的实力能保证他肯定不会被人抢，而这个人就是恒月派二师兄张狂。你这葫芦里可有200滴，若有200滴，那剩下的功法便是你的了。王林心中警惕，故意说道。
没有了，这灵水是我偶然所得，除了这100滴外还有几十滴准备自己服用，没有那么多。罢了，你把剩下的灵水都给我，这口诀是你的了。二师兄用不容忤逆的口气说道。王林成功的拿到了后面的功法，心中稍安，但还未等王林离开，就听二师兄在人群中说道，若谁还能弄到这种灵水，可以去后山找我，无论你想要什么，我都可以给你弄到。王林心中一惊，因为从张狂说完这句话后，王林能察觉到周围的人对他都露出了贪婪的气息。一日三更，关注下。这个男孩修炼有成后，第一个杀死的人竟是自己的师父，只因他的师父觊觎其身上的灵水。王林将其师父的尸体扔下山崖，而与此同时，整个恒月派正遭逢大难。恒月派此时精锐尽出，而带给他们如此大压力的人，正是玄道宗的始祖朴男子。朴男子直接移了一座山过来，狠狠地砸向恒月派。恒月派掌门黄龙真人率领个长老拼死抵抗，但恒月派毕竟没有元婴期修士坐镇，所以几个回合下来便有不少长老立即而亡。而更让恒月派雪上加霜的是，朴男子竟拿出法宝仙灵葫芦，法宝祭出，从仙灵葫芦中射出一道蓝色金光，然后便听天空中出现了一阵碎裂之声，护山大阵碎了。护山大阵破碎后，朴男子立即乘胜追击，操纵巨山向恒月派压去。就连黄龙真人的紫月仙剑也差点被掰断，恒月派弟子可谓是死的死，伤的伤。而做完这一切的玄道宗竟然直接在此大招门徒，开始招收其恒月派的弟子来。最终很多人包括王卓在内都选择加入了玄道宗。王林看向王浩，他的选择是哪也不去，准备下山回家，远离修真界。而王林因为自己的秘密太多，虽然并不打算离开修真界，但是却决定做一个散修，毕竟他有天逆珠，根本不缺资源。王林走后便来到一个山洞之内，在山洞内他向司徒南请教了后续的修炼安排。司徒南让他先修炼筑基期，然后他会传给王林黄泉生窍诀，这是门最容易结丹的功法。而天逆珠也因为吸收够了水属性，现在变成了绿色。王林和司徒南准备在筑基成功后便去给天逆珠补充木属性灵气。春来暑往，秋去冬来，一晃四年便过去了。这天，三名玄道宗的凝气期弟子乘着飞剑而来，他们本来是来此地寻找一只墨金兽来完成门派交代的任务，但却一不小心地闯入到了王林闭关之处。而此时恰巧王林在冲击筑基期，一阵阵灵力气浪顿时将三人冲击得七零八落。王林也不想生起事端，虽然讨厌玄道宗，但是也忌惮其实力，索性直接一巴掌给他们扇飞，就将此事解决了。而在他们走后，王林也结束了四年的闭关，缓缓地从山洞内走出来。本回完，一日三更，关注下。什么叫半猪吃老虎？修仙大佬竟被凡人认成柔弱书生，还被一群凡人保护。王林闭关四年，虽然灵气期早就圆满，但还是因天资太差未能成功筑基，所以和司徒南商议去附近的大城天水城碰碰机缘，同时找找看是否有补充天逆珠的木属性材料。在路上，司徒南告诉王林，最好是用夺基之术夺取别人的筑基，这样方便又快捷。但此时的王林仍心存善念，说道，夺基之术太过歹毒，被夺基之人必死无疑，不到万不得已，我不想这么做。二人飞行了一阵，但是由于不熟悉地形则迷路了。王林无奈只好飞下山林，找到一队商队去问问路。王林谎称自己是读书人，再加上镖头很好说话，商队便直接让王林上了车一同出行，还信誓旦旦地向王林保证，跟着我们你就放心吧，要是有劫匪，我就把他们的脑袋砍下来当凳子坐。夜晚众人聚在一起吹牛逼，其中还有个民间相师挨个给众人算命，但算到王林的时候却因为被司徒南调戏，让相师以为王林是杀人不眨眼的魔头，相师顿时精神力受挫，口吐鲜血。而作为修仙小说，遇到商队怎么可能不遭抢呢？不一会儿，商队众人包括王林就被一群劫匪团团围住，而且劫匪里竟然还有修真者在。但让王林没想到的是，劫匪里的修真者，也就是他们的大当家王林竟然还认识，他就是张虎。王林想与张虎相认，但就算拿出当年张虎送给王林的灵符，张虎都没有回应。王林顿时觉得事情没有想象的那么简单。果然，远处忽然一阵妖风袭来，然后商队众人顿时精气流失，有的甚至很快便化成了一具干尸。一名道人缓缓从迷雾中走了出来，王林看其修为竟然达到了灵气15层大圆满的地步。这名道人乃是张虎的师尊，名叫白斩，而且他也看出王林与张虎有救，但此时仍盯上了王林的那一身精气。张虎见状便不再隐藏，为了维护王林，直接站在了王林的身前，央求其师父白斩放过王林。但张虎的求情不但没有作用，还让其白斩对其施法，张虎一时间头痛欲裂。而王林也是见不得好友被伤，立即展现出真正修为攻击白斩，而白斩的实力也不容小觑，一把飞剑直迎而上，二人势均力敌。然后王林又召唤出一条鞭蛇向白斩射出，可白斩飞剑太过厉害，直接将巨蛇一刀两断。轮到白斩出招，一招巨剑术向王林砍去，幸亏王林有护身灵符在手，堪堪挡住。而这一击也让王林决定不再留手，立即召唤出玉符，而这玉符还恰巧是张虎给他那枚。不过这玉符被司徒南祭炼，有一化九，虽然威力变小，但是应对此刻的情况已然足够。白斩道人大惊失色，此时他的飞剑已不受控，
而王林则是立即借此机会再次施展御斧，然后只见一道白光闪过，白斩道人顿时烟消云散。王林来到张虎面前，张虎在看到其师尊白斩道人的法宝被王林拿着的时候，顿时明白了白斩道人已经死，而接下来就是善后的事情。张虎建议都杀了，但王林心软不同意，于是王林在几位商队之人战战栗栗的哀求下，做了个折中的决定，要用化身术对这些人消除记忆。但殊不知王林的这次心软会给未来的他带来多大的麻烦。本回完，一日三更，关注下呗。仙逆中王林为何被桃花源诛灭门？最开始的起因还要从极墨老人的弟子白斩说起。白斩偶遇到其弟子张虎的好友王林，并想要夺取王林的一身精气，但却反被王林击杀。然后由于王林和张虎逃到了滕家城，极墨老人无法下手，于是便贿赂滕家少主彭丽，让其帮忙除掉二人。滕家城中，王林此刻并不知道自己已被极墨老人盯上，自顾自地在客栈中祭炼法宝，而这个法宝正是白斩的那柄飞剑。王林用司徒南郊的血炼之法将飞剑成功祭炼，而后便和张虎约定三天后去滕家城的交易会逛逛，看看是否有天逆珠所需的木属性材料。三天后，王林来到了交易会所，这里人声鼎沸，熙熙攘攘，而且大多数都是修士，以灵气三层的修士最多。王林这逛逛那逛逛，倒是看到了木属性材料，但是无奈囊中羞涩，只好作罢。仅有的财产也只够买一本阵法心得，但也算是不虚此行了。王林继续向前走，但不知走了多久，忽然发现周围安静的可怕，而且周围连一个人都不见，就连其神识也被阻断，这让王林心头大胆不妙。王林抽身便走，根本不顾滕家城禁止飞行的规矩。果然身后一群修士对王林紧追不舍，其中对其威胁最大的便是这个黄发紫衣的男子。这个男子正是滕家城的少主彭丽，其修为达到了筑基后期，一身的灵宝，若不是司徒南帮助王林施展圣语，王林早已坚持不住了。但王林也不是没有反击，飞剑一记立即打了彭丽一个措手不及。但彭丽向王林展示了什么叫财力及实力，一副钢铁战甲瞬间浮现在身体里面。王林见状无奈，只好再次奔逃，可自身灵水却所剩无几，加之司徒南之前因帮助王林瞬移灵魂消耗过大，所剩灵魂力量也仅够施展一次瞬，所以王林只能另想办法。王林来到一处诡异的森林之中，这是之前听张虎说到的蛮荒丛林，是方圆千里有名的兄弟。王林心一狠，便径直扎入其中，但好在有司徒南在，王林规避了很多风险，并打算利用这里的规则设置陷阱。王林先是在蛮荒丛林中发现了蓝线藤的诱饵，设计将藤力引入，又趁藤力放松警惕在河边洗脸时发动暗中藏在水中的飞剑。但可惜的是，王林虽然机关算尽，但奈何藤力手中法宝简直不要太多。藤力虽然极狼狈又愤怒，但其本身其实并没有受到实质性的伤害。夜晚，王林在湖水中发现一个奇怪的尸体，司徒南告诉他这是魔修修炼的绿丹，让他小心，这绿丹是金丹的一种，但金丹只有一个，绿丹却可以有无数个，而且这绿丹依然具有金丹可以自爆的特性。可听闻至此，王林非但不慌，还在心中再生一计。一个时辰后，王林现身再次引诱藤力，而且为了放松藤力的戒备还挨了一剑，成功将藤力引入魔修尸体所在之处，并在激怒尸体后抽身离去。而等魔修尸体反应过来时，却只发现了藤力，直接一击绿丹射出，绿丹轰击在了藤力的光照之上，光照受到轰击不断出现密密麻麻的裂纹，但依旧没有彻底破碎。而此时王林则再次偷袭一箭射去，但仍被挡住。彭丽趁机奋出神识，再操纵一把飞剑向王林斩去。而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王林让司徒南帮助其施展最后一次瞬移，刷噗呲，王林闪到彭丽身后，一剑刺入彭丽胸口，彭丽死。本回完，一日三更，关注下呗。这个男子因自身无法筑基，此时竟然要抢夺别人的道基。仙逆中夺基之术一共分为四步，第一步抽离血，第二步抽离肉，第三步抽七骨，最后一步抽魂。此时的王林就在第四步当中，但却遇到了麻烦，一个元婴期的身外化身出现，赫然就是藤立帝元婴期爷爷藤化元。藤化元怒吼着威胁王林，让其放过藤立，但王林根本没有理会，当着他的面捏碎了藤立的灵魂。但王林还是低估了元婴期的实力，没想到就算相隔如此之远，藤化元竟然还能对其施展咒法。一个红色的死字立即浮现在王林的额头之上，但好在有司徒南的帮助，这个咒法只能粗略起到 GPS 功能，确定大致的方位。此间事了，王林便准备开始筑基。两年后，王林成功筑基，但司徒南还因消耗过度依旧沉睡，不知道何时醒来。当然，司徒南在沉睡之前已经帮王林把后面的修行计划都安排好了。于是王林便用司徒南教给他的方法，找到了一块极阴之地，修炼黄泉生窍诀。王林根据之前在滕家城买的阵法，布置了个简易的阵法后便开始修炼。但此处虽荒山野岭，但是却并不只有王林一人。王林发现了这个浑身蓝色的怪人，这个人只有略微的灵智，王林也试着驱赶过，
奇怪的是，这个怪人怎么杀也杀不死，王林只好作罢。但好在这个怪人只是没事在地上挖来挖去，对王林并没有敌意，甚至有一天还给王林送去了一个幻术法宝，这让王林一时之间对其也没有什么敌意了。没有了外敌的担心，王林便专注修炼黄泉生窍诀，两个月后便达到了冲窍的地步。王林一鼓作气连冲三窍，顿时实力大增。但此时的他若想继续提升，必须要找到阴气更加浓郁的地方，否则必然十分艰难。但之前一直呆头呆脑的那个蓝色男子，此时却看出了王林的困扰，帮助王林去找阴气最为浓郁的地方。王林惊骇，这里的阴气级别竟然达到了绝阴十品的地步，远不是之前修炼的地方所能媲美的。王林立即跳上雕像进行修炼。又是三日后，王林再次冲窍成功，此时的他已经达到黄泉生窍诀的第五层，实力媲美筑基中期巅峰。但就在这时，天色忽然一下子阴沉下，远处更是有一副棺材架于天空之上，又是一位元婴期大能。蓝色怪异男子也很是紧张，连忙拉着王林进入了雕像空间之内。雕像空间内还悬浮着一座雕像，和外面的一模一样。王林觉得诡异，便立即射出飞剑试探，但刚一射出，就立即从雕像内出现了一个灵魂体。这个灵魂体告诉王林，他是尸阴宗的始祖无语，300年前来此地寻求突破，但没想到的是，自己的尸魁竟先一步突破至元婴中期，而且还产生了灵智，并将其重伤，只剩下元婴之体。但阿呆刚刚引动禁制帮你突破，将我的位置暴露出来，此时那尸魁已经就在外面了。原来这个奇怪的蓝色男子叫阿呆，王林心道。但还未等王林继续思考，无语便继续说道，我的尸魁在外，此时我们已无处可逃，这雕像坚持不了许久，所以还请小友去尸阴宗找我的师兄叶自在求救，我会给你开传送阵。王林依旧疑惑，为什么你自己不走？但无语再次开口解释，小友，并不是我自己不想走，而是我已没有肉身，若是与尸魁相隔太远，便会立即元散阴消。小友若是还不信，我可以以自身元婴起誓。好，我答应你。王林无奈只能同意，但不是因为无语，而是因为外面那个元婴期尸魁已经要攻进来了。王林觉得自己落入尸魁手里肯定凶多吉少，所以两害相权取其轻。嗖，天旋地转，一阵眩晕，王林和阿呆便来到了尸阴宗密地之中。本回完，一日三更，关注下班。谁能想到这个帅气的男子刚加入宗门，竟然就直接成为了门派中的师叔祖。王林和阿呆被尸阴宗的始祖无语通过传送阵传送回了尸阴宗，但没想到引起的动静极大，众弟子都以为是自己门派祖师回来，纷纷鞠躬。但王林却没想和他们废话，直接让他们带自己去见叶自在，说是受无语祖师所托。但见到叶自在表明来意后，他却未前往营救无语，而是让王林拜入尸阴宗，因为他知道他自己就算去了也为时已晚，觉得无语是看王林和阿呆的天赋很好，最后送了两个弟子过来，所以王林就这么稀里糊涂地成为了尸阴宗祖师的弟子，连一旁这个白发苍苍的老者都得称王林一声师叔。但事实上真的这么简单吗？如果此时司徒南在这的话，一定会告诉他什么是真正的尸阴宗。尸阴宗其实就是一个为各方修真大佬提供夺舍的宗门，其势力遍布各个修真国度，每个尸阴宗门人到结丹期都会炼制一个尸魁，但就在这时，那些神尸体就会悄无声息地被炼入尸魁当中，而这些有了神尸体的尸魁则必然会觉醒自我意识，最后趁着主人虚弱一举夺舍。目前整个赵国尸阴宗也就叶自在一人知道这个秘密，所以他留下阿呆和王林是为了在自己被夺舍后再强行夺舍二人。王林和阿呆都是他的备选，只不过他更看重阿呆的天赋。王林虽然疑惑，但是这么复杂的事情也不是他一时之间可以想明白的，因此目前只能继续修炼提升实力。而此时的外界却发生了一件震撼赵国修真界的事情，是通天塔。通天塔其实是修真联盟对修真国派遣的任务，而这次除了五个月后去打扫域外战场外，还被要求寻找一个珠子，而这个珠子就是天逆珠。而就算是打扫域外战场也不是谁都可以打扫，因为域外战场存在着莫大机缘，几乎每个人都想去，所以众人最终决定还是采用老方法，只派出各派筑基弟子进行争夺。七大门派最后只有三个门派可以前去。本回完，一日三更，关注下。这个弟子在进入试炼之地后，第一件事竟就是将自己的同门杀死。书接上回，王林在尸阴宗的辈分虽高，但实际上却处处受制，被叶自在派人盯得死死的，就算想逃也逃不掉，所以只能继续修炼。但是在修炼过程中发现，本应该吸收木属性才会晋级的天逆珠，此时吸收这里的阴气却依旧可以增长，所以王林用神识一番寻找后，找到了阴气的根源，便是在这口棺材之下。这口棺材之下有一个巨大的洞窟，洞窟中赫然悬浮了一具巨大的尸体。王林看到此处明白了，原来此处的阴气为何带有木属性，是因为尸体上缠绕的绿色植物。王林有心想本体过去摘下来几片叶子，但思虑过后觉得风险太大，便放弃了。于是便开始祭炼那个连司徒南都看不出来路的剑桥。可没祭炼多久，便收到了叶自在的召唤。尸阴宗广场上聚集了很多人，都是被叶自在所召唤的筑基期弟子。而为什么专门召集筑基期弟子呢？当然是上集说到的通天塔事件，叶自在要派这些人去绝明谷争夺域外令牌。王林因为也处于筑基期，自然也包括在内，
只不过让王林觉得奇怪的是，大部分的筑基弟子虽然都是筑基初期，但其棺材中的尸魁却基本都是筑基巅峰的水平。王林不解，但此时叶自在却出现了，并且对着王林说道，王林，这里所有人的一丝灵魂都在这玉简之内，唯独缺一个，就是你。王林顿时明白，这是要他的一丝灵魂好控制他。虽然他不愿受制于人，但是人在屋檐下不得不低头，当即直接奋出一丝灵魂射入玉简。绝明谷中，叶自在将三个装有众人灵魂的玉牌交予三名筑基后期修士，然后便离开了。王林潜伏跟随三人，发现他们似乎要举行什么仪式。只见其中一人捏碎玉简，默念咒语，然后便见噬婴宗一部分弟子的尸魁从棺材中跳出，然后直接将其主人吃掉。而这些吃掉主人的尸魁也顿时修为暴涨，达到筑基七大圆满。王林心中顿时明白，噬婴宗为了获得这次比试的胜利，不惜将自己的筑基七弟子献祭。很快，献祭仪式就轮到手握王林灵魂的修士那里。尽管王林没有带尸魁，但他也不能保证自己不会发生什么不好的事情，所以立即祭起飞剑，在那名修士默念咒语后，一举将玉简抢夺在手，而后便抽身离去。对于王林来说，这绝明谷中赵国的筑基期高手云集，他可不想继续在这待着，只想快速找到出口溜出去。但他不找别人，不代表别人不找他。王林无奈，只好勉为其难地收下他的储物袋。但与此同时，赵国边陲的一个小镇上，两位老者正在推算王林的位置，其中一个竟是滕家始祖滕化元。本回完，一日三更，关注下。一人之下，八旗进，之双拳手篇。双拳手的领悟者是端木鹰，其最初的目的是，只要对方还活着，这世上就没有治不了的人。首先我们从时间线来说，双拳手的领悟时间1944年，八旗进都是在这一年被领悟，自然双拳手也不例外。接下来的信息就是陆景所说的。1944年前吕家是没有冥魂术，再加上田敬忠临死前对吕梁说的很多年前我看过一样的术法，那时他还不叫冥魂术，而叫双拳手，这说明冥魂术和双拳手必然存在着一定的联系，而这个联系的焦点显而易见就是吕家家主吕慈。那我们就从吕慈入手来分析。吕慈在一人中的戏份其实不多，与双拳手相关的则更少了，但是目前有一件事和一句话最值得研究。一句话是吕慈曾说吕家的每一滴血得很珍惜，那么这个珍惜指的是什么，又为何珍惜，为何1944年之前没见吕家人这么在乎，这很可能便是因为端木鹰的关系。吕家将端木鹰囚禁，这血是端木鹰的血，珍惜的是端木鹰的八旗祭。剧版的艺人的解释就是抽离了端木鹰的血，然后移植到新生儿中。其实这种解释也相对合理。而如果说这句话还让我们对灵魂术和双拳手的关系保持怀疑，那么另一件事基本上可以确定，灵魂术就是双拳手的事实。这件事就是吕梁在被吕慈砍成人棍后，却奇迹般的四肢重生了。要知道双拳手分为红蓝双手，蓝手对应魂是为性，红手对应身是为命，此乃性命双拳。此前吕梁只具有冥魂术，也就是蓝手，而他能恢复身躯则是因为觉醒了红手的能力，这样红手蓝手双拳视为完整版的双拳手。再说说一人中拥有双拳手的人物，端木鹰、吕梁、吕欢还有屈童。端木鹰和吕梁先暂且不说，吕欢的身份其实很值得琢磨，其很有可能和屈童是一个人，因为吕欢乃是当年吕家最出色的天才，很有可能已经觉醒了双拳手，并知道了吕慈是如何对待拥有双拳手之人的，所以先用蓝手篡改了吕梁的记忆，然后再随便找个人改变外貌变成自己的样子，假死脱身，改头换面后再以屈童的身份出现。不然很难解释为何吕家将双拳手控制得如此严格，还有外人能会完整版的双拳手。老天师都点赞了。你知道仙逆中王林为何一夜白头吗？滕化元又是如何找到王林的？此时的王林正在绝明谷中寻找出口，但滕化元却是找到了精通占卜之术的启明道士，让其帮忙寻找王林。但由于启明推算出王林此时在绝明谷这个只能筑基期进入的地方，所以滕化元将目标放在了王林的家人那里。启明继续占卜，虽然他也劝说滕化元或不及家人，但滕化元执意要求，并以域外令牌作为报酬，这让启明根本无法拒绝。启明推算出王家大宅的所在，滕化元则立即前往。此时的王家大宅中，王浩与王卓并立，二人早已冰释前嫌。尤其是王卓，虽然他已经达到了凝气12层，可他此刻对王林和王浩当年离开宗门的事也是深感佩服。就在此刻，天空一道云彩疾驰而来，正是滕化元和启明道士。滕化元没有理会王卓和王浩，直接进入王宅，见人就杀。一时间王家血流成河，数百年基业毁于一旦。王卓想要出手，但是王浩看出滕化元乃是元婴期修士，王卓出手无异于飞蛾扑火，连忙将其拦下。王浩和王卓的双亲也双双在二人面前惨死，王家无数人的魂魄被滕化元炼化收走，要在他们死后还要继续折磨他们。滕化元在王卓父亲死之前从其嘴里推算杀死滕立的凶手其实是王林，随后整个王宅几百口人只剩下王浩、王卓还有四叔三人，残垣断壁，惨不忍睹。随后滕化元也来到了王林家里，他自然不会放过王林的父母，同样将二人杀死，魂魄拘禁，并利用那一丝诅咒之力让远在绝明谷亲眼目睹了双亲惨死的情况。
一时间王林仰天怒吼，灵气剧烈爆发，方圆百里化为一片冰封之地，王林彻底游仙入魔。一日三更，关注下本。入魔后的王林到底有多疯狂？所见之人格杀勿论。绝明谷中，王林跪在地上，抬头望着天空，他或许在想，自己若不修仙，那么父母是不是就不会死？若不修仙，就不会杀藤立，更不会惹到藤化缘，自己是不是做错了？王林开始怀疑自己，但司徒南的话再次给了他希望，只要将其父母的魂魄夺回，等到司徒南恢复修为后，便可想办法复活。可就算恢复了些许神智的王林，依旧给整个绝明谷的修士带来的极大的压力，无数宗门的修士被王林的灵气冻成冰块，惨死绝明谷，甚至还有一名修为达至假丹境的修士死在王林手中。你可以想象，各大宗门争抢的七块令牌，此刻有五块是在王林手中，那死在王林手中的修士到底有多少？而与此同时，为了面对出谷后的藤化缘，王林还自创了类似佛怒火莲的终极大招极寒冰力，一力便可将方圆百米之内生物全部冻死。但为什么说它和萧炎的佛怒火莲像呢？则是因为它可以融合，两力冰力融合后威力直接提升10倍，而最后王林更是将三颗冰力成功融合。两个月很快便过去了，绝明谷外此时聚集了赵国修真界的各位大佬，自然也包括一心想要诛杀王林的藤化缘。王林躲在绝明谷内没有着急出来，直到绝明谷外云海翻涌，通往域外战场的通道打开之时，王林才从绝明谷出来。王林出来后便径直冲向天空，然后在众人惊愕的目光中，其周身的气息不断攀升，结丹中期，结丹后期，结丹大圆满，最后一个元婴小人从其额头浮现，王林修为一下子竟达到了元婴中期。周围的众人都吓傻了，他们都搞不明白王林为何一下子成为元婴期了。而灵气巨龙悬浮于天空之上，王林剑指藤化缘说道：可敢一战？巨龙呼啸着冲进。藤化缘此时也很懵逼，但如此恢宏的招式，藤化缘只好先全力抵抗。但令人没有想到的是，王林召唤的灵气巨龙看似恢宏威武，但却如浮生幻影，直接让藤化缘的攻击从其身体之中穿了过去。藤化缘一瞬间没反应过来，王林则乘胜追击，释放三颗冰力将其冻住，然后趁此机会将藤化缘的储物袋拿到手中。这下藤化缘和外界修士终于明白过来，这是幻象，而且还真的骗到了藤化缘这个元婴期的大修士。一时之间，藤化缘仿佛听到了周围人的声音，都在说他是个大傻子。而王林的计划就是如此，先用之前阿呆给他找到的幻象球迷惑藤化缘，然后趁机将藤化缘的储物袋偷走，放出双亲灵魂，然后直接逃亡域外。但老天爷好像并不站在王林这边，虽然王林的计划已经成功，可王林父母的灵魂却不在储物袋中，这让王林前功尽弃。藤化缘暴怒，对着王林喊道：好，王林，你不是想要你双亲的灵魂吗？我这就给你，你敢来拿吗？一时间王家所有灵魂都被藤化缘释放而出，但此时的灵魂已无意识，化作恶鬼一般向王林撕咬而去。王林没有反抗，因为这些都是被他连累的人，他强撑着，终于看到了自己父母的灵魂。王林将二老的灵魂收好，但自身却因为藤化缘的攻击快要坚持不住了。王林被无数灵魂撕咬，但是仍紧紧握住存放父母灵魂的储物袋不放。藤化缘更是在此基础上全力出手攻向王林，这是元婴期修士的全力一击。轰！王林的肉身寸寸瓦解，他一个筑基期根本承受不住这么强大的力量，他已经做得够好了，能让元婴期如此狼狈的千年来他还是第一个。众人惋惜，藤化缘也了却了一桩心事。但就在这时，一道黑光裹挟着王林的灵魂刹那间飞出结界，径直射向域外战场。一日三更，关注下。这个男子突破极境后，便对曾经爱慕过的女子置之不理。王林因为是游魂的原因，所以受到传送阵的强烈压制，但就在这种强压之下，王林想到了死去的父母，一腔怒火由心而生，直接突破至筑基期的极境。而突破极境后的王林，在从传送阵走出后，周身散发出的气息都让周围的人不寒而栗，尤其是徐思，他的感触最深，因为原本应该对他跪舔谄媚的马人，此刻竟然对他爱答不理，甚至连一眼都没有看他，这不禁让他气愤，一时之间难以接受。而化作马良的王林此时其实也是强者，因为在通过传送阵时，他的修为已经崩溃，虽然境界上达到了极境，但是修为却是要重新修炼才可以恢复。但好在王林有天逆主，所以王林安置好自己的身份后便立即休养生息。一年后，王林出关，其修为已经恢复到了筑基期的极境。而目前首要的事情便是将天逆珠进阶。天逆珠的进阶需要木属性的灵宝，所以王林将主意打在了火焚国的焚金果上。但王林并不只是摘果，而是直接将整个焚金果树给挖走了。挖走果树这种事自然是不被允许的，所以免不得几番打斗。只不过对于修成极境的王林来说，也不过是几个呼吸的事情。但是在将几人杀死后，王林发现其中一具尸魁的尸体中竟然飘出一缕元神，元神的主人叫做许立博，之前是名元婴期修士，在一场大战中受伤极重，虽然元婴逃离，但也几近涣散，只能从尸婴宗那买具尸魁等候夺舍。只不过还没等开始夺舍，就被王林再次打死。王林一时之间也不知道如何处置，但是偶然发现元神和游魂有共同之处，所以准备尝试下将许立国练成游魂。这一练还真就练成了，一个媲美筑基后期的游魂被王林收入囊中。一日三更，关注下白。
为什么别的主角都是吊打一切，他却被打得差点粉碎破散。仙逆中王林去找谭化远报仇，但却因为实力相差太大被打得形神俱灭，幸亏有司徒南的帮助才让其灵魂得以保存，逃亡域外战场。王林没有身躯，在域外战场中只能躲进一个空间裂缝，然后不断吞噬身边的其他神石壮大自身。但很不巧的是，当神石进入空间裂缝后就很难，所以王林只能不断的撞击空间裂缝，并不断分化自己的神石，让自己的神石变小，双管齐下才可以从空间裂缝中。而这一做就是700年，但是好在空间裂缝和域外战场的时间流速不一样，王林这700年在外界也仅仅才过去7年。王林从空间裂缝中出来后，便夺舍了一具古人国修士的尸体，这具躯体的主人叫做马良。马良的天赋很好，心思也很谨慎，只不过最后运气不好，遇到了域外空间的大道许浩、葛阳二人，被其夺宝后杀死。王林夺舍马良的身躯后，便开始召回自己这些年分散出去的弱小神识，但没想到这一召回竟然引得整个域外空间局，让本就不太稳定的空间加速塌陷。王林没有在意这些，他现在只想从域外空间回到修真界报仇，于是他便找到了马良之前的同门，打算蒙混过关回到修真界。可王林这将近1000年来都是以幽魂或神识为食，所以一不小心暴露了自己夺舍者的身份。无奈王林只好让他们立下契约，并收了其精血与精魄，将几人收服。传送阵开启，王林几人准备从传送阵离开，但王林又发现一个让其极为头疼的事情，就是其身体的本质已经不属于人了，而是属于幽魂。虽然王林是幽魂中最强大的同人，但是其仍然被传送阵判定为幽魂，因为幽魂的食物是灵魂，所以幽魂若进入修真界的生灵空间，对于整个生灵空间来说都是一场浩劫，因此传送阵上被铭刻了极为强大的阵法，就是为了阻止游魂进入生灵空间。王林先指挥了一部分的游魂尝试闯入传送阵，几番试探后发现游魂一进入传送阵便会被一条黑色的丝线缠绕，紧接着便被抹杀干净，就算王林派了一大堆的游魂过去仍不能冲破结界。无奈王林只好先让几位马良的同门先走，自己再行研究。王林研究了好一阵，最后只能用无数阵再将这么多年抢来的法宝灵石全部用上，准备拼死一闯。一日三更，关注下边。极境一出，天地变色，即时一现，魂飞魄灭。两个邪魔宗的憨憨此时竟然把主意打到了修仙界刽子手王林的身上，且看王林如何虐菜。王林闭关后便从战神殿三人中得到了炼气术和回赵国的地，离开之后与一生挚爱领悟完有一个短暂的邂逅之后，便遇到了这两个憨憨。这两个憨憨本来是要杀掉王林，然后假扮成他接近领悟完的，但是没想到却踢到了铁板，王林一招之下便将其中一人杀掉。而另一人跑掉则并不是因为王林想要放过，而是想要问些事情，只不过没有掌握好距离，直到进入火山口之中才将其抓住。但没成想在离开时却惊动了火山中的众多火灵兽，这火灵兽不仅能口吐岩浆，而且还不受王林极境神识的影响。王林眼看就要坚持不住，甚至元神都已经濒临崩溃，但就在这时，天逆珠，天逆珠竟然直接将周围的火灵兽元神全部吞噬殆尽，这才让王林逃出升天。王林是逃走了，但整个火焚国却遭了殃，火灵兽倾巢出动搜寻王林，将整个火焚国搅的是乌烟瘴气，天翻地覆。马良所在的战神殿等几个宗门甚至直接弃宗而走，最后只好由火焚国的官方部队出面才看看稳住局面。而王林也是趁机混入了火焚国修士组成的队伍之中，并向自己所在宗门战神殿靠拢，但是刚一靠拢却不知为何被自己曾经爱慕的同门徐思拔剑相对。一日三更，关注下白。你认为仙侠中的修仙者是什么样的？受万人敬仰，为百姓造福？不不不，这是弱小者对强者的祈求。或许我们这些平凡人是这么想的，但修仙者肯定不会这么想，因为在他们看来二者已经不是一个物种了。尽管外貌都一样，就像你会在意餐桌上的烧鸡吗？王林此刻就是这么想的。此时的王林心中就是这种感慨。在他进入火焚国修真者团队后，就被派去进攻玄武国，面对无数平民的死亡，他的世界观再次被颠覆。他无法理解同门的理所当然，也无法理解同门的冷漠，更重要的是他也没有能力改变。火焚国与玄武国的战争已经开始，四大宗门统称火焚盟，而为了鼓励弟子杀敌，盟中制定了相应的奖励，凡杀凝气期五层以上百人或筑基70人者，送中品灵石10块，凡杀凝气期五层以上200人或结丹7亿人者，送灵药10瓶，每个月杀敌最多者可获得天离丹1枚，杀敌数会记录在门派玉牌当中。王林也跟随众多修士一起参战，凭借极境的境界，一个月后便已斩杀60多名修士，而且全部都是筑基7以上的修士，甚至还有一名结丹7。而因为吞噬了结丹7修士的元神和金丹后，王林的修为也顺利地达到了甲丹境界。
只不过在这时火焚国传来的噩耗，火灵兽从火焚国冲出来了，这就相当于火焚国修士部队即将处在腹背受敌的状态。王灵觉得不妙，便准备抽身脱离部队，只不过在离开时看到了深陷困境李木婉，将其救下一起离开。当然此时的王灵与李木婉并没有什么感情，救下他也是因为他身怀天离丹，天离丹是一种能够增加结丹几率的丹药，王灵对其志在必得，而且由于天离丹还未完全炼制成功，还需李木婉帮忙继续炼制的原因，王灵只好带着他一起逃亡。二人找了一处隐蔽且阴气颇重的地方进行炼丹，这样方便他还能修炼黄泉生窍诀。至于炼丹用的其他材料，王林这边倒是不少，都是抢的储物袋，就算实在没有，那按王林的话就是你继续练，我出去抢，甭着急，慢慢来，总会抢到。时间过得很快，二人似乎也习惯了这样的方式。王林甚至还机缘巧合抓到了一只受伤的蛟龙，用其爆的装备加强了一下谷内的阵法。李木婉也在谷内的山洞中种起了不少花花草草，将原本冰冷的山洞装扮得温馨了许多。又是三年，王林黄泉生窍诀的三颗寒丹已经全部凝结完毕，而接下来则正式开始准备结。对于王林来说，结丹需要三个条件，第一个条件是筑基圆满的修为，第二个条件是黄泉生窍诀的三颗寒丹融合，以及最后一个条件天离丹。此时王林已经满足了前两个条件，只差最后的天离丹，而炼制天离丹对于李木婉来说还需要一个五品的丹炉，所以王林便去附近的城中去购买丹炉，但所谓财一漏富便遭人妒，王林刚买完丹炉便被几名修士惦记上，王林斩杀了其中一名，但谁料追击他的修士见王林难缠，便立即呼叫外援，来了几名结丹期的修士，这让王林只好逃回谷中，凭借阵法，同时也催促李木婉抓紧炼丹。李木婉也很是努力，拿到丹炉后便开始为王林炼制天离丹，但谁成想就算有五品丹炉在手，李木婉仍炼制失败，这让二人的处境更加危急，但好在王林积攒的炼丹材料足够，李木婉重新振作再次炼制，在吸取了上次的错误经验后，李木婉果然不负众望地将天离丹炼制出来。王林在接过天离丹后也开始立即闭关。三天后，镇外的几名结丹期的修士终于将谷内的阵法开，此时只有李木婉一人站在阵中，王林依旧处于闭关的状态，李木婉无奈只能将王林从南斗城中买下的五品丹炉交了出去。但就算李木婉将丹炉以及谷内所有的财宝都交出去后，这几名结丹修士依旧不依不饶，甚至还有一名修士看上了李木婉本人，要将其作为修炼鼎炉，那名修士飞身而行直冲李木婉。但就在这时，山洞内露出两道金光，然后只见白光一闪，那名冲向李木婉的结丹期修士便只剩下一枚金丹，当场殒命。你知道在仙逆这部小说中百日诛杀令是什么吗？百日诛杀令全名万魔百日诛杀令，乃是一种上古禁术，开启此令要求极为严格，必须要以一名结丹期修士的生命为代价，献祭方可施展，凡是能杀死通缉者即可获得献祭者的全部修为，炼成修丹，而被通缉者头部上方会显示一个血色珠字，整个修魔海的修士都可以确定，基本相当于短信群发和 GPS 定位共享了，但也不是没有好处，反之若被通缉者百日内相安无事，则被通缉者获得施展者的修为。王林被下此诛杀令，则是因为斗邪派的修士乾坤，王林结丹之后便斩杀了围攻他和李木婉的修士，但仍逃走一名，就是乾坤。王林带着李木婉去追杀，同时还将已经斩杀的几名修士记在身后，以示威慑。乾坤藏在斗邪派的一处据点，但仍被王林找到，就是其在临死之际对王林下的百日诛杀令。但王林在被通缉后并没有害怕，反而是直奔斗邪的老巢而去，在期间还收服了斗邪宗的两名修士木南和木北，还有被称之为黑衣魔君的上官木，而其身后记着的修士也不断变多，甚至到达斗邪宗的时候，其身后记着的修士竟都已经变成了如孔雀开屏般浓密。王林一路杀向斗邪宗，斗邪派也发动护宗大阵，将全派一共10000余人的修为集中于宗主谢东来身上，让其宗主谢东来的修为直接从结丹中期达到幻音境界，也就是差一点元婴的境界。幻音境界的谢东来直接化身远古巨人向王林斩去，一招白虎下山更是使得气势磅礴，但谁成想这招正好被许立国克制，被其直接吞下，而王林自知不是元婴期的对手，但却找到了谢东来的破绽。谢东来如此修为依仗的是阵法，但却不能远离阵法，一旦超过百丈距离则立即恢复结丹修为，王林则是利用了这个破绽破其认输，但没成想这谢东来是个老六，在王林放松警惕的时候突施冷箭，但王林何等修为，站在谢东来百丈以外的他有着蛟龙甲护身，双手一凝便抓住谢东来的剑丸，再一用力则将其扭碎。而对于谢东来，剑丸即金丹，剑丸扭碎则金丹破碎，谢东来足，百日诛杀令危机解除。